继续。OK， 我们已经到了11课。先给好了，我们已经到了11课。OK， 老师，11课的题目你拍几包？别忘了把空调关了。别忘了吧，别忘了怎么没呢不？把空调关了，把空调的把子漏开呢？空调的aircon关了就背开呢？aircon 背后嘛没呢，那么这边呢 ？OK， 老师 version 你了啊？第一呀，把这里字典。字典做吧嘞？笔典。笔典做老师把片嘛嘞？笔。笔好的 ，OK， 老师第二就把嘞？筷子。筷子。筷子了吧嘞？蛋饺母。不是筷子啊，蛋饺母，筷子啊，肚喏，肚了，肚了。啥来肚？肚喏，吐的肚嘛，不啥来肚喏？A 到老师提喏，筷子啊，肚。OK， 没得拍它里面喏。好。OK， 别老师第三叫空调，空调做吧嘞？你一比三你一比三做老师 A 不？好的 ，aircon 你一比三对不对？好。别老师第四个吧嘞？地铁做吧嘞？米奥也塔。米奥塔做老师把片嘛嘞？F 嘛嘞 ？OK， 老师第五个吧嘞？灯路吧嘞？灯加吧嘞？灯啊米米窿里嘛没有灯了对喏？A 到老师4片没 ？OK， 老师第六个吧嘞？第六个瓶子做吧嘞？不灵。瓶子做不灵 ，A 到老师1。OK， 阿子老师第一类下面喏。好。OK， 阿子老师第二然后看图说说他们做什么 ？OK， 老师有没？第一啊，把漏掉嘞。关第一了。你要第一。对了。背你啊，背你啊，好点背你啊 ，A 的老师要 A B C D E 你那边片不嘞？关单不？关单米背你啊，好点喏，关单米背你啊。OK， 老师第二知道把片没？关空调。关空调是咯 ，aircon 背你了。OK， 老师第三知道把片没嘞？第三洗衣服。洗衣服，为什么呢？第四知道把片没嘞？换书，好的，换书做把的。换书是手变背的，手变一道的。手变背的，手变一道的了。好的喏，你嘛头这咯，换了块没喏，海了我块不是，换没后边啥个的，不是，看错了。OK， 阿子老师都啥多呀？课完第一啊，在教室啥点的嘛嘞 ？OK， 老师选择你的快递包。图书馆。借。字典。字典。黄钉。灯。灯，好的喏。OK， 老师图书馆做老师对比的啥地带个表啦？借啊，老师对比的哪了个了？七了哪了不喏 ？OK， 老师字典做老师都字典呢，就是为字典嘞，比点字典嘞，比点没 ？OK 喏，变换说那就变背了，变一大不？好。老师灯说米窿里个了，米窿里吧，米浆，阿拉莫列些米，那怎么样灯了对喏？好 ，OK， 你们这里有小明和同学，王美做小明，老师做同学
我先走了。你去哪儿？我去图书馆，借本书。帮我把这本字典换了吧。好，等一会儿你离开教室的时候，的时候，记得把灯关了。灯关了。好的，翻身吧。OK， 老师听到没？我先走了，从阿姨端点米。你去哪？你别多嘛嘞。我去图书馆借本书。啥地有多别少多看吧。帮我把这本词典换了吧。帮我把做了留开呢。帮我把摆一些下就留開呢路，နောက်個下就တော့留開呢路，比如說係နောက်個發個就တော့記啥不喏？幫我把這本詞典換了吧，我啲俾人哋顧ပြီးတော့ထပ်ပေးပါ啦ပေါ့နော်，ထားပေးပါ啦ပေါ့，換ဆိုတော့老師ပြန်ပြီးတော့စာ啲個開呢ပေါ့နော်，好，講ပြီ。等一會兒你離開教室的時候，等一會兒就看到你離開教室的時候，你啥地方你出來的一切。記得把燈關了，記得把燈關了，記得咗唔咩呢？我記得把燈關了，啲米被迫唔咩呢？OK， 別好的，講米翻身吧，試下吧。OK， 然後把咗啦，留開呢，就喺呢邊。老師話 Harry 嘛，第7一題有為咗點唔嚟嘛啦，把呢不得你好哩。點唔會。點唔會喏 ？OK， 阿姐老師第1類係咪喏？好。第1可以嗎？第1可以的話，老師第2就在會議室做就老師咯，不能表我們的 meeting 老嚟看不會議所啦，開會呢對不對？開會點喏，開會做嘞 meeting 咩？會議室做 meeting 老嚟看不 meeting 老嚟看嘛，上次你哋拍幾包？會議。結束。忘記。空調關。地鐵。OK， 會議做老師咯 meeting 咩啦？地位不 meeting。別老師咯結束做啦，送得啦，結束送得啦。別老師忘記做咩啦？空調就老師 air 個。別老師關就閉的。地鐵就老師地閉的，沒有別他。點呢？找到沒有地的天的，也的。OK， 阿仔老師這裡這個繪畫裡有周明和小麗。老師做周明，我們做小麗。會議結束後，別忘記把空調關了。好的，王經理2點左右。2點左右來了個電話。電話，他已經到北京了。是的，他正坐。是的，他正坐地鐵來我們公司呢。等他到了之後告訴我。OK， 老師聽到沒？會議結束後的老師 CVB now， 別忘記把空調關了，別忘記把空調關了。aircon 被迫沒呢，好的，講明。文經理2點左右來了個電話，文經理做 manager 1不 ？manager 1啊，那來左右做8文件啊，那來8文件那個來了個電話，那來8文件那個通了的。他已經到北京了，到北京要比啦。是的，好的，他正坐地鐵來我們公司呢。他正坐都酷 C 呢的，地鐵都酷苗他 C 比到來我們公司呢。我的公司公司拉那邊，等他到了就告訴我，都拉到上邊就行，都拉到上面我標配吧，告訴我，OK 呢 ？OK， 老師第2哩，明白嗎？明白。明白的話，老師第三的題目是在客廳找老師 A 嘅嘛不 ？OK， 老師上次你哋拍幾包？
酸，酸，读吧。好，筷子，啤酒，口，瓶子。OK，那老师先明白酸个特种表啦。老师特种是点是在下里面特种表，那老师要切一的特种表的一个，那么呢表酸了表那边筷子做的酸那边动呢，筷子个度做的特种是嘛呀哩？别老师啤酒的老师啤酒表啦，啤酒。别老师口做啦就不是个表啦。今天买这个不表嘞是说，ဘယ်လိုမျိုးအဲ့လိုပါဇက်လိုပဲပြောထားရပြီပေါ့ခုံကလည်းသူကနေရာနဲ့လိုက်မျိုးစုံရှိတယ်မိသားစုဝင်တွေရဲ့ရေတော့ကိုလည်းတစ်ခါလေးခုံလို့ပြောတယ်ရတာရှိလားဆိုလို့ရှိရင်လည်းခုံနဲ့ပြောတယ်တစ်ခါလေးတိုင်းသူ့ရဲ့တကယ်မူရင်းကတော့ပါဇက်ပေါ့နော်变成叫平色叫老师不灵牛了 OK 这个绘画里有妈妈和儿子 OK 老师做儿子完美做妈妈还在一双筷子。